Hello， 大家好，我是 Bon。今天这影片呢，要跟大家分享呢，虾皮的平价泳衣开箱。现在呢，我已经把所有的泳衣呢都放在我的手上了。这次呢，我选了非常多不一样的，就是有连身的，然后有分开来的。所以呢，最近想要买泳衣的朋友呢，就可以参考一下这一集。那我这次选的呢，真的都是超级的平价的泳衣。然后呢，待会呢都会一一穿给大家看，并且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得。所以假如说对我的虾皮平价泳衣有兴趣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继续看下去哦。首先呢，我们就先来从第一间开始来跟大家分享，它的名字呢叫做 White。那这家泳衣呢，我觉得它卖的款式非常的多样，就是有比较性感，然后有偏比较韩系、比较可爱的风格。这间店呢，我觉得老板娘非常的贴心，就是她在资讯来有非常详细的介绍以外，你询问她问题呢，她也会以一个就是那种很亲切，然后想要跟你聊天的方式跟你分享，所以我超级喜欢这间店的板娘。那在他们店呢，我买了两件，一件就是他大推给我的连身泳衣，是一个非常可爱的这种果绿色，然后旁边有这种白色的滚边。第二套呢是这个偏保守款的款式，然后带有一点复古感的高腰背心的搭配。它的材质非常特别，是有点像是针织感，然后千鸟格纹的感觉，这套我超级喜欢的。那时候我看尺寸呢，最小的是 M， 就现在居然有比较小的 S 码了。这两件我买的尺寸都是 M， 然后接下来我们来试穿看看。现在我身上穿的这件呢，就是刚刚跟大家介绍的，就是连身泳衣。你们可以看一下颜色是不是很衬肤色，背面呢是做像这样子镂空的设计，屁股的地方呢它切的比较高一点点，就是一半的屁股是在外面的。正面的部分呢，给大家看一下，这颜色我觉得超级衬肤色，很好看。在黄皮肤身上呢，完全没有显黑，是很显白的。那胸垫的部分呢，我有换一个比较集中款的胸垫，所以看起来是有一点勾的，有没有？然后是属于自然型的勾，并不会到太暴露，所以这款我觉得是小胸可以驾驭的。然后它的胸线呢，我觉得你要把它拉得高一点才会比较好看。然后整体就是正面是比较保守。背面就是有点小性感，就是可爱中又带一点点小性感，然后会有点微微运动风那样子的感觉嘛，配上草帽我觉得超好看的。现在就是说把草帽戴上去之后，你们可以看一下，这样子有没有很韩妞哎，好好看哦！就这套，我觉得很可以。假如说你们想要找连身泳衣的话，这件我是很推荐，就加上它的肩带是可调式的，就是我觉得这个很加分。这套呢给过490而已，可以买，这件我很喜欢。第二套呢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针织套装，虽然说它是泳衣，但是它的材质呢就是针织的材质，在肌肤上面超级亲肤，然后弹性也很棒。但这件版型呢对我来讲呢就会比较偏大一点，正面呢是这样 V 字的，然后后面给大家看一下也是 V 字的。它的屁股的部分呢我觉得做的比较薄一点，就是假如说你害怕屁股太 V 的话，这件穿起来会比较安全感，然后加上是高腰的设计，所以整体看起来就是比例非常的不错。给你们近看一下，材质真的超级舒服了。这套呢整体穿起来就是很复古，也很衬肤色，也很保守，就等于说你只有露这样一小节而已，甚至你要穿去游泳池也可以。唯一一个小问题的话，就是我觉得它胸垫的地方缝的有一点低，应该是要在这边比较正常，但是它做到这边呢就有点微微低啊，但整体来讲我觉得是挺 OK 的。然后这套呢也是今天价格里面比较高一点的，其他呢大部分都是490，但是这套呢要890，但我觉得对其他衣服的材质就是真的很舒服。然后我有一次啊还把这件上衣直接单独穿出门，就是也可以，也不会有人发现齁。这套我觉得非常的不错，他们家呢有很多别间卖场没有看过的泳衣，然后都比较偏向那种韩系小清新风，所以想要找这类风格的泳衣的话，很推荐大家去他们家的卖场逛一下。这两件我自己都很喜欢，赞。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件，第三件呢是在虾皮一间算是还蛮大家的泳衣店买，叫做 Hello Summer， 他们家出货速度非常的快。然后我选的是一件也是热卖的款式，是宋智雅款，有很多卖家都有带这一件然后我看实拍照也都非常的不错，它就是这样子两节式的。然后下半身是三角的设计，这件呢垫子呢我有换上比较厚的垫子，因为其实我的上胸是没有肉的，所以假如说没有加厚垫的话，看起来比例就有点怪怪的。所以我建议大家，假如说跟我一样就是上胸比较没有肉的话，真的是要自行加购一下厚垫，好不好？然后呢，我们来把这件换上去给大家看一下。我觉得穿上去呢意外的超好看然后也是今天唯一比较性感然后比较低腰一点的款式，但是我觉得它这个低腰是让我很有安全感，不会就是到太低这样子。我们先看一下背面，背面部分它是做比较多交叉的设计，看起来会比较丰富一点。然后屁股的地方我觉得还蛮刚好的，不会到太过暴露，就是 V 度是很刚好的。然后正面的部分呢给大家看一下，
正面部分其实我会一直下意识的想要拉它，你们仔细看就发现我的下半部好像是一直呼之欲出的感觉，对不对？就它这一件，我觉得它不是那么牢固，会让我有点没有安全感。虽然说它的集中效果很不错，然后拍照也很好看，但就是我觉得这件事不太能下水，你一下水可能真的会曝光欸。但你要拍照的话是可以的，整体看起来是好看的。垫子的部分呢，我也是有塞一个就是下后上薄的垫子，这样子效果就还不错。这件的集中效果我觉得应该是今天的泳衣里面最好的一件，然后比较偏向欧美性感那样子的风格。这件就是重看应该不重用，下水可能会曝光。假如说你们今天想要买一套拍照好看的话，这套我觉得是可以的，真的还蛮好看的。好，接下来我们看下一家。下一间呢叫做 Love Cheese， 我在他们家买了三款泳衣，两件呢是两件式，然后一件呢是连身式的。他们家泳衣我觉得都比较偏向欧美款那样子的泳衣，然后单价就大概是400-500左右，算是平价的泳衣。那其实这次呢，我在他们家买泳衣的时候出了一点小插曲，但是我觉得后续卖家呢是非常积极在处理事情的，所以我觉得他们家的售后服务呢是5颗星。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发现我买两套橘色，一套呢是非常荧光的橘色，也是两件式。这件呢我觉得是比较偏保守款，我等一下直接穿给你们看。然后呢这件是连身款，好像有点太性感了。另外一件呢是我觉得比较特别的，它是做晕染风格的，然后中间是这样子绑带的设计，然后裤子的部分呢是做宽带。你们想先看哪一套？我自己是想先看这套好了，所以我先去换这套给你们看。现在呢，我把这一套穿上身，但是呢，我的肉呢，就是一直要被炸出来。这件裤子对我来讲有点太小了，而且我刚在穿的时候就一直听到啪啪啪啪啪啪啪的声音，我真的是很怕它坏掉。反正后面的今天就不给大家看，因为真的太恐怖。但正面的部分应该还行。正面的部分呢，给你们看一下哦，它这边是做绑带，然后镂空的设计，所以你可以把它绑得紧一点。就看起来集中效果会比较好，可是我觉得它这件会有一点，你们看到吗？会有点微压胸的感觉，就是它不是拖挺，它是属于那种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它这件穿出来的胸型可能不会有像我刚刚穿的那件看起来这么的好，然后中间这边我觉得也是要小心，它有可能会微微曝光。这件整体穿上去，我觉得也是比较偏向欧美感那样子的感觉，可是我觉得对我们的身形呢非常的不友善，而且尺寸呢超级的迷样。这件呢也是一套中看不中用的。好，我今天换下一套。各位同学，这件颜色也太好看了吧，它是一个那种烈日暖阳的那种荧光橘色，看起来就是充满热情的颜色。背面呢它是长像这样高腰的设计，屁股包覆感呢也非常的强，然后正面呢就是让人一个非常有安心感的泳衣，给你们近看一下。这款呢它是做像这样子大方领的设计，然后仔细看你会发现它的肩带是做比较旁边的，然后正面你们可以看一下，它就是非常安全，包得很紧，后面呢就是这样子。这一整件穿起来我觉得都让人非常的安心，完全不用思考，你要去玩水上活动也可以，甚至是你要去游泳也可以。然后整个设计我觉得超棒，就显得比例超好，某种高腰的设计，颜色好好看，我好喜欢哦。这套大家真的很可以买。然后它还有一个就是比较基本款的咖啡色，假如说不太敢尝试亮橘色的话，我觉得咖啡色那款也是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哦。真的很好看，我告诉大家这穿上去不得了，很赞，这件我很推荐。好了，现在呢我身上穿的呢是最后一件的连身泳衣，这件颜色超显白的，我觉得穿上去马上就是整个皮肤在发光。然后后面呢是做像这样绑带的设计，我觉得很有造型感，然后整体颜色上也很好看。但是呢你们仔细一看就会发现，这边看起来怎么这么的空荡荡，虽然说本身上面就是有点空荡荡，但是它今天穿起来就是肚脐在这边，然后这边开口到这边，它距离肚脐只有这样，它的开口其实还蛮大的。然后这边是我的胸，这边就是我的肋骨，就等于说这个比例有点看起来怪怪，这边又会有一点中空，你们知道吗？非常的没有安全感，你随时移动你就会曝光。侧边的部分呢也蛮不牢靠的，虽然说这件很好看，但是我觉得也是只能拍照，没有办法下水。然后你想要这边看起来集中一点的话，里面可能就要用那种集中型的 new bra 这样合起来，不然你单用厚一点的垫子的话，这边其实是有点没有办法的，
就是哎，虽然说很好看，但是也没办法下水，有一点可惜。之前就是好看，但真的不行。好，那以上呢就是这次的虾皮平价泳衣的开箱。其实我觉得虾皮的泳衣呢，仔细找也是会有不错的款式，像我刚刚分享的两节式的亮橘色呀，或者是针织款的，我自己都非常的喜欢。那也有一些呢，就是只能拍照不能下水泳衣，所以我觉得只要仔细找呢，应该也是会有不错的选择。好，那希望今天这支影片呢对大家有帮助，也希望这支影片呢大家会喜欢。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